古关是泰雅族原住民居住地，环山围绕，宛如关卡一般而得名。我们先到古关的微型博物馆以及毗邻的古关公园溜达，疏解一下因长时间行车而紧绷的老骨头。接着前往著名的烧来吊桥，桥名为烧来，乃为纪念一位泰雅族酋长而设。从桥上仰视连绵的青山及下望大甲溪溪谷与碧绿的溪水，让人心旷神怡。接着顺路登爬烧来步道，作为探索古关的起始点。继而前往八仙山国家森林游乐区。八仙山与阿里山及太平山并列为台湾3大林场，现运用过去林场设施、资源及历史记忆，规划出具有景色多样化的青山清水步道。这里游客不多，少了凡尘喧闹的人声，只有虫鸣鸟叫相伴。苍翠的林木及层峦叠嶂的绿色山脉，以及清晨碧绿的石纹溪水游贯其间，真是美景天成。难怪八仙山过去会被选为台湾8景之一。夜宿于区内小木屋，安静恬然，非常好眠。隔日清晨到屋外打一趟太极拳，或许因满布芬多精，觉得特别舒适畅快。古关七雄之首的八仙山，吸引许多登山爱好者前来朝圣。从区内海拔1010公尺的登山口向上爬升至2366公尺的主峰，单程6公里，但因爬升落差近1400公尺，来回需时约8个钟头。步道沿线直劈，由常绿阔叶林逐渐变为真阔叶混合林，景色绝佳。整片青翠山林未见任何人踪，仿佛这一座座山脉独属于我们，颇有千山独行，河山敌我们影中的感觉。虽然因时间考量，我们未爬完步道全程，但能够徜徉在如此美妙的山峦之间，已让我们带着万分满足的心情回程台北。